有没有哪一次的施工是让你觉得印象特别深的？我印象最深的是2018年7月呢，我们有一艘船从滨海到大丰项目来承担它的吊装任务。我们正常的安排工期呢是5天，完成一个作业，然后移到下一个作业面去。因为这艘船它本身的施工能力的原因，它整整在这里工作了9天。我们的作业呢是一种大型的海上作业平台船，这个船呢有4条支腿，它在作业的时候呢，它这个4条支腿是扎在这个海里的，然后把整个船拖起来。我们这条船作业完收这个船腿的时候，因为它作业的时间过长，扎入泥里边过深，泥土的淤积呢，所以它那个船腿收不回来了。因为我们的船只能抗10级的风嘛，在海里7、8月份是那个台风频发的季节，如果来台风的话，我们人员只能赶快紧急上岸，这条船呢我们就只能放在这里，等台风过后我们再过来了。海上施工呢它的成本是非常高的，给它配合呢还有很多警戒的船、交通的船、运输的船，我不管你今天有没有作业，它一天的成本是固定的，大概就是40万到50万的样子。1天40到50万。对啊，这个钱就是你今天没有作业，这个钱也是要花出去的啊。如果这个船它长期在这里的话，它的成本也是非常高的。我们修了1星期之后呢，没有修好，然后呢就是来了一场风，这场风呢还好是9级风，就是在我们的船的安全范围之内，所以当时我们作业人员都没有离船。这场风呢整整刮了9天，其中又下了5天的雨，压力很大。心情也比较沮丧，而且还要努力的去想办法，整整用了29天的时间。在这个过程当中，29天的没日没夜的煎熬，每一天都经历着焦急，然后想到点子以后一个欣喜，然后重新去试，然后又沮丧，这些情绪反复的在交织，最终终于成功了，这条船平稳安全的到了下一个机位，很多人都如释重负，还有很多人都抱在一起激动地哭了，喜极而泣。会经历很多这样的险情哈，就是能跟我们说说，就是在你这几年追风的过程当中，你对风是什么样的感情？这几年一直在海上，最大的感受呢就是和风感觉已经慢慢成为朋友。以前呢对它是不了解的，风太大呢我们老是担心我们现场完不成任务，风太小呢又担心我们的发电量上不去，始终在纠结。但是现在在海上待的时间长了，慢慢的也就摸清他的脾气了，他其实也像个孩子一样喜怒无常，但是呢这是大自然其实是对我们的馈赠，风大了那我们就让它发电，我们创造效益，风小呢我们就抓紧时间干活。我们经常开玩笑的时候就说嘛，因为我们风车1分钟是转10到12圈，转一圈呢就产生5度的电，大概就是4块钱嘛。因为风呢是取之不竭用之不尽的，所以我们的钱呢都是大风刮来的。其实呢不光是风，我们大自然中还有很多很多的能源，像光伏、像地热、像潮汐，这些都是大自然对我们的馈赠。我们呢应该怀着一颗敬畏的心去面对他们，让他成为我们的朋友，为我们所用，我们也要感谢他们。